后边房车一边就这么点缝，我一点不撒谎，就能塞进个筷子。特别我这也是，他这限宽限高。有一回我是在湖南吧，走到一个那个死胡同道上去了。然后过不去了，到处得有他妈的500-600米呀！你带着挂，你说带挂车往出倒，你说得多费劲。倒车麻烦，像你那车倒车还好倒点。那一体的能强点。你开那个用啥车拽的啊？我当时不是 H6 吗？上哪儿去忘了？我忘了。长城 H6。这个是现在新买这个奇瑞瑞虎8也是挂不了，没法挂，它那个上不了那钩，我没挂。他说这2天、明天、后天吧，今儿7号吧，后天厂家来拖板，把车给我拖走改装去，改装完了的，好像16号、17号内蒙有个粉丝节。改啥？改房啊，还是改啥呀？我看他那改装方案，好像给我加车顶平台、加侧边帐，然后车里边装充气床、一些氛围灯、投影仪、座椅、桌啥的。他说的狠了，说投资4万块钱呢。我一看这东西也不值4万。时间到了，文姐，为啥你连他那边黑粉都关了呢？还有一次机会呢。欢迎大宇。明天我得把车上所有东西都得拆来了，连顶箱啥都得拆下来。后天他来拖板拖走，拖北京去。我黑粉天天给他，干就干吧。有黑粉证明你火，这就是你火嘛。我吹过你吹过的风，这算不算相拥？我走过你走过的路，这算不算相逢？噔噔噔哩噔噔噔啦噔哩噔噔噔噔，谢谢郑嘉颖。老凤又玩6个人呢吧？Hello， 狼哥，看这大脸怎么样？够大不？够大，好久不见，你头发又长长啦！扎小辫，扎小辫。准备扎小辫，准备照你那个头发那么追。哦呦，那我这个只需要2年就 OK 了。我2年长不。看我以前是齐刘海，然后现在都这么长了，1年能长这么长。那房子整完了？啊，7七八八了。欢迎小荔枝。我现在都开始直播户外了，我又是一个。又是户外主播了。户外主播了。户外怎么样？你现在播的？就那么样吧，反正每天都有认识漂亮的小姐姐、小妹妹。真好。对。就不户外的话没有人气，户外还能有一点人气。对。哎呀。你呢？你现在在哪呀？我现在啊。回家啦。在家呢。回葫芦岛啦。挺好，挺好。在葫芦岛。这个是不是你去年布置的那个地方？对呀。后面还挂了好多照片耶，好有艺术气息哦。没有，那些照片都是故事。都是故事。对呀。我知道，我看出来了，应该是在不同的地方拍的。这个是我跟那个张小白走那个西藏216国道就是到新疆那条216国道的时候，他出车祸了，我们2个坐在他那个事故车前面拍的。好吧。这个是那个我们在109国道上被困，当时疫情。就是青海进不去，西藏回不去的时候，困在109国道上，我们109团队11个人大合影。那你们吃的啥呀？吃菜呗，正常。哪有菜啊？买不到，找人给我们带。哦。这个是20年在西藏
拉萨文成公主剧场停车场的时候，30多个做自媒体人一个大聚会，30多个人。哦嗯，哦，挺然好哎。后上面这个是老挝的皇宫，哦，这个有点不大清楚，这是在青海冷湖的一个废弃石油小镇，石油什么？石油小镇，哦，冷湖石油小镇，这个是那个雅安的一个瀑布。然后这几个孩子看着了吗？这几个孩子是我在四川阿坝州金川县毛日乡热塔村的一个小学，只有10几个孩子的一个小学。然后在那儿去的时候，我在直播间那个集资给他们买了点文具，然后第哦，2次去我又给从下爱心。家里边收集了好多那个旧衣服、旧鞋啥的给带过去了。嗯，挺好的，挺好还有的。那边一家12个孩子啊，啊，没事就生孩子玩儿呗。哦哟，真没有的穿。那他们好吧，就真的是穿的很破破烂还有烂的哈。还有一些照片没打上来呢，等过2天嗯有时间我就把它打出来。嗯，这个真的很有，我感觉你这些旅行都很有意义哎。嗯，我之前还有照片，那照片我看我能不能找到吧。以前还有捡俩孩子的照片。嗯，好吧。我这17年刚出去玩的时候，在那个江苏宿迁在路边露营吃饭的时候，捡俩孩子，嗯，一个11，一个13呢。捡的呀。啊啊，后啊！来呢？后来报警了呗，报警了。找着家人了没？我跟你说最有意思是，我给他妈妈打电话，刚开始我问孩子电话号，孩子不知道，后期他说我好像想起来了，给他妈打电话，我说那个我说你是谁谁的妈妈吧？他说是，我说那个你孩子啊走丢了，现在在我这儿呢，啪电话挂了那头他以为你骗子。啊，然后再打就不接了，发信息也不回。后来呢？后来没办法了，我就是报警呗，那怎么整啊？孩子也不能跟我这儿啊。报警了之后，完警察问我在哪儿，我说我不是本地的，我也不知道我在哪儿。我说你认的，我说你在路边儿在国道上等着我，在那个镇上等着我。我说我开车过去，我给送过去。好，完了警察开着警灯，我到那块儿就直接送过去，到时候又查查我是干嘛的，我说我自驾游的，我说完了看我身份证、行驶本都看了，完了把孩子给他了。当时吧，孩子的时候跟我说要问我往那个山庄小学怎么走，我说我不是本地，我也嗯，不知道啊。他说哎呀，还得问别人要走。我说你回来我给你导一航，结果一导航20多公里。哦我说20多公里不应该呀，这2个孩子怎么能走出去？我说导错了吧？其实没走错，那俩孩子走了1天，哦，走走丢了，反了呗，他们要去的地方走反了呗。丢了。他是上学逃学来的，逃学完了跳墙出来之后有个吊坠儿掉了，让别人捡去了，捡去了他俩就哦追，那人就不给他，就跑他了，3追2追就走丢了，因为他们是寄宿学校，俩孩子哦，也不算完全本地的，他父母在那明儿打工，白了。然后走丢了就是瞎走，衣服也混没了，中午饿呀，俩孩子寻思上河里抓点鱼去吧，衣服脱搁河边下去抓鱼去了，中间岸啊，边有人看着他们，吓得衣服也没敢要就跑了。我正做饭呢，我这一锅饭都给他俩吃了，还没吃饱。我说我这给我又搁车里拿2罐八宝粥，又照了。后来是怎么个情况？就是给他们送回去了，还是说给他们送后来就报派出所了？警警察给带走了吧？带走之后，第2天他学校那个校长就给我打电话，非要请我吃饭。啊，非要请我吃饭，我说不去了，你来吧，过来吧，你必须吃个饭，非常感谢你。完了，他妈妈跟他爷爷奶奶都去了，他爸在上海打工呢。后期我到哦，上海，他爸还要请我吃饭，我说大哥不用了，我说别请了。那可不，你说，其实这年头啊，就是，如果没有人贩子，真的孩子在哪都丢不了。丢不了，没有人贩丢啊，不了。没有人贩子真丢不了。嗯，我那天看到网上有个视频，说那孩子走丢了，叫一个小卖店的老板给他捡着了，然后就给他那报警啊，找他家人啊。然后那个人一进门就跪着磕头啊，哎呀，那他都快崩溃了，我都感动哭了，我的天呐！那可不是，哎呀，孩子丢了天。你这真的是一路，这叫什么？但行好事，莫问前程啊，还是怎么形容来着？就是对吧？你这是担心好事莫对问前程嘛。对对对对对，就是确实做了很多好事，就感觉你的人生、你的阅历都特别的丰富，特别的刚刚你去打充实。团了是不是？我去了，我跟思思去了。
混机中机，机中机，真牛逼。我们家没有票，一我们家路躺。难怪我给他发乱斗他不接，原来是打完词儿不打了。嗯嗯，哎呀，我还得混1个多月。然后你就到期了，可以离开这个平台了，是吗？差不多。我还得混好几年呢，我都续约。